哇，这户外有蒸大闸蟹，还带了白的。哇，色的很有。真的没有打算哎，拍露營咗水魚哎呀，嘅，手機又來了，手機又來了，沒有。哇，麻瓜，爽啊！哎呦，仲有牛肉味道啊！兩個漢圖合體啊，這裡的空間很大的。今天我們露營的地方，大草坪，爽不爽？又有火啦，哎呀，哇，水魚，呀，屌，水魚啊，水魚啊，唉，又嚟啊！小馬有隻腳，我留低隻腳俾你。一個晚上那個手機都沒有空了。